大家好，我是大轩，欢迎来到我的视频频道。今天是2021年10月23日，咱们的位置在郑州省体中心房车展会。这次展会的文化内容相对更加丰富，突出了人文情怀。房车不仅是一种相对特殊的车型，它还是一种文化的载体。房车出行代表的是一种生活方式和一种生活态度，让咱们远离喧嚣，放松紧绷的神经，感受夜晚的风带来的清爽。朋友们，这款大通的皮卡配色不错，看起来很硬派。大家看前面这个地方应该都是 AT 胎啊，所以说出去越一个小野啊，当然轻度了啊，跑个烂路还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我特别喜欢这个配色啊。咱们现在上去看一下，兄弟们。这个踏板没有打开，哎呀，踩个小凳子啊，前面是个额头床，我觉得纵深还不错啊，看起来应该睡2个人是没问题的，而且高度不算太高，上下床的话难度不是很大。这边挂了个小电视，但这个小桌板有点小，我感觉好像还没有我那个车的大。后边的话跟揽动 C7 的布局差不多，这边是个电磁炉、洗手盆，冰箱不小啊，双开门的一个冰箱。后边是一个单人铺啊，这个小床也不大，但是设计的很紧凑啊，大家看。后边的话也是个后置空调、微波炉，这个都有。咱们看一下。马桶、洗手池、花洒哦，还有洗衣机。这款车的配置不错啊。大家好，我是米野房车的销售顾问陈雪，给大家介绍一款我们米野的房车。我们的米野房车采用的是德国艾科的撞刹系统，刹车都是德国艾科的，包括我们的扭力轴，1.5吨的橡皮扭力轴都是采用艾科的。像我们的底盘是自主研发的，像我们的底盘箱体是终身质保的。我们的车高度是2.67米，宽是2.07米。车厢内部长是4.2米，加上拖车钩这一块是5.47米。这块是我们的中控亚克力的双层玻璃，这是有我们的加水口、放水口，还有我们的室外抽拉灶。室外抽拉灶采用的是6星移动的便携式的6星灶。门一上门，这边有一个上下铺。我们这是一款上下铺420的升级，它的尺寸是宽是80，长是2米。这个床铺可以睡2个人上下的。这一款就是我们的洗手间，洗手间佩戴了一个便携式的马桶，换气扇，抽拉式的花洒。我们这是一个翻盖的水盆，是冷热水可以调节的。我们的水箱是150升的净水箱，85升的灰水箱。大家可以往这儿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就是储物空间，它的是双门柜子，能储存衣物。上面是吊柜，这边是有保险丝和我们的那个控制开关，220伏的控制开关。这上面也是储物柜，这个储物柜可以放一些个日用品。我们的这个冰箱是85升的冰箱，上边是冷藏，下边是保鲜。冰箱上方有一颗柜子，可以挂衣服。我们是 MPPT 的太阳能控制器。我们的卡座，这个卡座可以便携一个床，床的尺寸是宽是1.45米，长是2米。我们上方是一个12伏的空调。朋友们好，经过销售的详细测试啊，我觉得这款米野的420拖挂配置还是非常高的。刚才确定了一下，这款车用的是400安时的锂电啊，然后呢上面的话也是铺有太阳能板。
整车是3000瓦的逆变器，包括柴油暖风机也是配备了有的。然后的话，这辆拖挂房车是只有1.2吨重啊，我觉得拖挂能做到这个重量啊，包括这个下压力啊，包括它这个环保板材，还是这辆车的一个特点。整体来说的话，这辆拖挂房车买回去以后就基本上不需要改装什么东西了啊，就跟之前咱们卖来的2台9012的飞神拖挂是一样的，买回去就可以玩。而且后边的话，上下铺的一个布局啊，包括前边的一个环形卡座的一个布局啊，特别适合一家人出行。再跟大家透露个小消息啊，就是大家特别纠结了拖挂的 C6 驾照这个事儿哈，已经是板上钉钉了啊。刚才我跟现场的销售啊，包括经理也在聊这个事儿啊，大概率是以后不会再提这一茬子事儿了。所以说大家不需要顾虑啊。而且针对前车有没有牵引资质，目前我了解到的信息，很多省份在上户以及审验的时候是不需要对前车有牵引资质的要求了。但是很不幸啊，河南郑州是需要的。所以说各地政策不太一样啊，但是怎么说呢？玩拖挂的话，也政策是越来越好了，也是越来越明朗了。所以说大家不需要有那么多的顾虑。最后一点啊，就是大家特别关心了这辆车的一个价格，我刚才大概问了一下，也就是10个 W 出头啊。整体来说性价比还是非常高的。然后明天的话是10月24号啊，也就是郑州展会的最后一天。现在现场的话，这几辆拖挂刚才跟销售经理也确认了一下，都是有购车优惠的，也希望大家啊能多多关注。好了，朋友们，如果对这款拖挂房车有兴趣啊，可以通过评论区和私信留下您的联系方式。我是大轩，下期见。我只想躲在这里，躲在这里，放空自己。